新冠肺炎肆虐全球，各国都投入大量的资源研究新冠肺炎病毒及疫情发展。根据施华日报转述美国福克斯新闻报道，一项近期的调查研究发现近100种潜在的新冠肺炎症状，其中有很大一部分症状此前并未被报道过，包括脱发。该调查研究是由美国印第安纳大学医学院的医生兰伯特和由新冠肺炎幸存者组成的团体在社交平台发起的。尽管美国疾控中心已经发现了17种持续性的新冠肺炎症状，但在对1500多名患者进行调查后，兰伯特称一共发现了98种潜在症状。图斜线 Healthly Annie 兰伯特在一份书面声明中说道，我们确定的新症状包括严重的神经痛、注意力不集中、睡眠困难、视力模糊甚至脱发。印第安纳大学医学院负责新冠病毒研究工作的埃斯特·费里曼也表示，目前有越来越多新冠肺炎患者出现脱发症状。一名新冠肺炎患者称，他在4月初感染了新冠病毒，目前已经失去了大概 75% 的头发，并且他也不确定自己的头发能否恢复原状。研究指出，新冠肺炎患者出现的脱发可能属于休止期脱发 （telogen fluvium）。通常经历过重病或承受重大压力的人会出现这一症状。休止期脱发通常在事发3个月左右发生。另外，美国皮肤科学院此前曾发出警告，新冠病毒还会引起皮疹或新冠病毒角质。欲查看更多关于新冠肺炎疫情新闻，可以点击此链接。